板桥重庆路巷弄一带正在施作污水下水道施工，轰隆隆的施工声，工程火速进行着。而挖出来的这一些石块砖块，称为 V8 类营建废弃物，无处去化，也无编列清运费用，引发争议。新北市政府若不介入处理，可能会造成施工停摆。新北市议员王淑慧、廖宜坤接获新北市下水道工程从业人员职业工会反映问题，再加上明年度污水管道施工费用由民间自付，该怎么厘清问题点？邀集了水利局总工程师林延昌及台湾区地下管线专业营造业进行会勘。如果不由我们这个官方或者是说有政府来做一个合理的处理的话，完全把这个责任丢给执行者，我觉得这是不公平的。所以我们今天来现场看，是希望提供，也是希望拜托说水利局，居然你有一些未来明年就开始我们的污水就已经不是由政府来负担的时候，相对的这些成本到底是要加在我们这个老百姓的身上，纳税者的身上，还是他们执行者？因为他们过去认为说他们下面不会有这个B8 类的这个营建废弃物，但是因为我们知道所有的违章你一定要有个基础，所以他们几乎所有的违章你们能看到下面都会有这个 B8 类的东西去做他们的底基，才有办法在上面再盖一个这建筑物啊。所以今天就是希望说我们的总工程师这边看要怎么样协助，提供一个方式来协助厂商，那也是帮民众赶快解决这个问题。因为像王议员讲的，未来明年我们就要开始实施这个污水下水道的处理费，那处理费用，污水处理费用拿来，我们到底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再来补贴给厂商，继续做这个营建废弃物的处理。住家后巷弄污水道施工挖出砖块废石，以往法规并无相关规定，而今制定为 V8 营建废弃物，已是历史共业，市府若不出面，业者恐怕无法持续施工，再加上北部地区无处去化，市府也没有编列预算，点出了业者卡关关键。水利局总工程师林延昌承诺三个星期给出解决方案。其实说这部我们可以再检讨看看，因为一直以来我们要求是这个品质的要求。公共污水下水道被视为是城市永续发展的基础建设，衡量都市现代化的重要指标。目前新北市污水下水道普及率快接近60%，管线总长度到达104万多公尺，要能够往永续城市发展，业者的问题得快要拟定解决方案。记者林立吴志恒板桥报道。